我是个模特，当然是不太正经的那种。干我们这行的，每个人背后都有金主，从这个金主到那个金主，我自然也有。我的金主叫周生义，掐指一算，从我第一次见到开始到现在，已经快1年了，距离合约结束还有不到半个月。按照圈内的规矩，一般这个时候该商量一下是续约还是好聚好散了。毕竟咱们这行就吃青春饭，遇到个好金主不容易，要是不续约，我也得抓紧时间找下一位。摸着我所剩不多的良心说，其实我挺满意周生义这个金主的。他要是愿意跟我续约，我得举双手双脚庆祝。可惜，根据我对周生义的了解，他太招人了。当男人的财富和权力到达一定地位，身边自然会有源源不断投怀送抱的新人。我再是使尽浑身解数，可人类身体的极限就摆在那儿呢。在一起1年，啥花样都玩遍了。周生义对我已经没了新鲜感了。半山腰的别墅，占地快500平。这是周生义拨给我住的地儿，他的每一任情儿都住这里，我也不清楚我是第几任。一想到再过半个月我就得和这大别墅告别，我就忧郁。快半夜的时候，我被保姆叫醒了，说是周生义来了，我自然得去伺候着。干我们这行也不是表面那么轻松，眼一闭一躺就行的，有眼色会来事之外，还得要有点运气。要是跟了不太好的金主，不仅钱没了，人也得毁了。我入行3年，身边好几个同事，这辈子都得和尿不湿打交道，我算运气不错。周生义除了在那事儿上喜欢折腾我之外，没别的缺陷，够大方。匆匆披着睡袍下了楼，周生义已经躺在沙发上了，半眯着眼，周身带着酒意。保姆泡了蜂蜜水过来，我自然接过，体贴地递到周生义嘴边，夹着嗓子低声唤他：周先生，喝点吧。他姓周生，但他的怪癖是不爱别人唤他周生先生。我是享了没文化的福，以前压根儿不知道还有周生这个复姓，误打误撞入了周生义的眼。据周生义说，很多人见他第一面就恭敬唤他周生先生，但他那时候只想一个巴掌扇过去。周生义勉强喝了2口，眉头就皱起来了。我赶紧把杯子拿开，他身上的酒味和混杂的香水味交织着，其实熏得我很上头。但我面不改色地伺候他脱衣脱袜，又打了热水，仔仔细细将他身上擦拭过。周生义还有意识，甚至会配合我抬头抬胳膊。小林，你跟我多久了？周先生，快1年了。周生义点点头，那合同快到期了。我心里一蹬，心想这是要聊合约了，要是不续约，也不知道我能拿多少分手费。周生义是大方的人，要是钱给够，我以后就不干这行了。可惜他问完这个问题就没了下文，我坐在旁边等啊等，只等到了周生义睡着的呼吸声。次日，我朋友约我去美容院，这要在我18岁以前，我是怎么也想不到我也会如此频繁地出现在美容院这种地方的。做这行卷得很，别看赚得多，其实花销可大。新人一茬接一茬的冒出来，年龄不占优势之后，技巧和保养就特别重要。那些保养项目从头到脚，每进一次美容院，轻则几千，重则几十万。上次我买了个套餐，花了我20万，刷卡的时候心都在滴血，但效果还是很不错的。当晚周生义没忍住，以前可很少有这种情况，那男人的忍耐力惊人。我玩了18般武艺，但通常到了最后时刻，他都会忍住。朋友问我接下来有什么打算，他最近认识了个金圈的金主，还不错。我要是有意向，下次聚会他就把我一起带上。我连连拒绝。虽然周生义多半不会和我续约，但现在毕竟还是合约存续期，我要是背着他找下家，我就是找死。也不知道是谁那么好命，能成为周生义的下一任。朋友语气不无嫉妒。不知道，我回答的干脆。周生义不爱别人揣测他的心意，但做我们这行的，揣摩人心喜好那是本能。在我跟周生义的这1年里，看过不少送给他的美人，男女都有。他们这种人其实无所谓，只要能让他们开心，钱就不会少。他一开始对我有几分热情，不过越到后来越平淡，应该是新鲜劲儿过去，觉得我也不过如此。明年指不定就换人完了。保养项目做到一半，我接到周生义的电话，他给了我地址，让我立刻赶过去。地址是某公馆，会员制，隐私性很强。我隐隐有预料，到了之后发现是周生义的客户从港圈过来。我出现的意义就是用另一种方式讨得这些客户的欢心，这我老本行，我可擅长了。酒饮一杯又一杯，讨喜的话不断从我口中冒出来，现场的气氛非常热络。有客户当着周生义的面给我递了一张名片，他表示很喜欢我。我不留痕迹地瞥了周生义一眼，想探究他的态度。可惜周生义这个人我从没猜透过，我看不穿周生义的情绪。我不算聪明，但好在我足够谨小慎微，当着周生义的面，我不会做任何一点可能会让他不高兴的事，所以我婉拒了这位客户，表示我生是周生义的人，死是周生义的死人。现场的人都被我逗笑了，除了周生义，他依旧岿然不动地坐在椅子上，用那双我从没看透过的眼神盯着我。我回以灿烂的笑容。这些大人物的会面，饭局的结束从来不是终点，而是起点。战场转移，偌大的包厢，茶几上已经摆满了各种昂贵酒水。妈妈桑带了一群人进来，有男有女，像摆在架子上包装精美的货物，任人挑选。我看到其中甚至有刚成年，做我们这行的眼睛得毒，真年轻还是假年轻，我一眼就看出来了。周生义懒懒地开口，把那个刚成年留下了。我顿时警惕起来，我不怕玩心机耍手段，但年龄这个东西，我永远无法战胜。我是装纯，但人家是真纯呐。第一次接客，周生义问他，小年轻羞涩又紧张的点头。他笨拙地给周生义倒酒，估计是太紧张了，酒都洒出来了。周生义没生气，只给了我一个眼神。我会意，知道这种小事得我来，至于讨人欢心，有小年轻就够了。
我眼观六路，耳听八方，倒酒是我，陪唱是我，兴致来了热舞一曲的还是我。隐隐约约，我听到周生义语调慵懒的和小年轻搭话，问他姓甚名谁，多大年纪，18岁，来自某偏远的滨海小镇，家人生病，经济困难。这故事背景实在是已经被人用烂了，太俗，我都不屑于用。当初周生义问我为什么做这行，我都说我懒，就想不劳而获。我深信就是因为这理由清新脱俗，毫不做作，周生义才把我看上了。偏偏周生义居然信了，他甚至摸出支票簿，给小年轻填了支票。我震惊了，早知道卖惨有用，哪里还等得到小年轻表现啊？你喜欢身世凄惨的，你跟我说啊！我以前读书那会儿，常年都是学校优秀作文代表，什么悲惨的故事我编不出来。酒局结束，已经是凌晨3点，周生义带着小年轻走了。好在他不算太忘恩负义，看在我今晚卖力演出的份上，好心让司机送我回家。车上开了空调，该是温度正好，可大概是喝多了，体温偏高。我坐在后排忍了又忍，最后憋不住了，让司机停车。还没停稳，我就直接冲下车，抱着路边肮脏的垃圾桶吐了个天昏地暗。跟了周生义1年，我的酒量似乎下降了些，今晚红白夹杂，一共也不过7、8瓶，我就受不住了。司机好心下车，给我递了纸巾，我吐的胆汁都出来，嘴里全是苦涩，狼狈的对司机表示感谢。你没事吧？要不我送你去医院？没事，我摆手，小问题，我心里有数，又不是第一回喝吐了，没那么娇气，强撑着一口气回了家。我感觉脑子已经成了一团浆糊，眼一闭就能彻底睡死过去。偏偏躺在床上的那一刻，我突然就没了睡意。我有种强烈的预感，我的地位即将被那个小年轻取代了。他怎么运气这么好，第一次出台就遇到了周生义，简直要酸死我了。我的预感没错，接下来的1周，我再没见过周生义。陆续从各路人马那里听了周生义的最新消息，那个小年轻毫无意外荣登周生义新宠岗位，一时风头无两。每每这时，我就懊恼自己为啥当初要选择走善解人意路线。我要是走霸道骄蛮路线，不就能理直气壮跑到周生义面前，让他不能有了新人就冷漠救人吗？日子一天天过，合约终于到期，我很识趣，没等周生义开口赶我走，就主动收拾好了行李。其实我早就清楚，他一直没跟我聊续约的事，摆明就是不想继续了。可没办法，由奢入俭难，我是真舍不得这大别墅和保姆啊。周生义派了他的秘书过来跟我聊，给了我一套房产，3环的大平层，估价大概600万。我第一时间就想脱手套现，毕竟我手头不宽裕，开销如流水，这房子我多住几个月，估计连物业费都付不起。搬出别墅的第2天，一张名片辗转到我手里，是那天在周生义的饭局上被我拒绝的那张名片。朋友跟我说，我觉得这靠山还不错，反正你现在和周生义也2清了，得抓紧机会啊。我犹豫，他是港圈的，我不乐意去那边，人生地不熟。嗨，这你就白担心了吧，人家那地位又不是只有你一个人，大家都是这边一个，那边一个，搞不好国外还有无数个。你就让他给你租套房子，留在这里，他要是来这里出差，你就去伺候着。我告诉你，你可不能歇，干咱们这行，你要歇了就再也起不来了。你得不断出去应酬，和靠山们保持联络，不然好看又好玩的人千万，人家凭什么花大价钱包你一个？见我还是不说话，朋友眯眼，林子绝，别告诉我你走心。你说的对，我终于开口，振作起来，我不能歇，我要努力挣钱。这周末有个高尔夫活动，我把你带上。朋友满意了，你自己抓紧机会。我打听了那位港圈靠山的喜好，玩高尔夫的那天，见到靠山的第一眼，我感觉到他落在我身上的视线，我就知道我今年的业绩应该是稳了。他被我哄得眉开眼笑，我借口不会玩，和靠山亲昵的靠在一起，我玩弄球杆，他玩弄我，大家各取所需。远远的一辆高尔夫球车开过来，我不经意地抬起头，就看到周生义怀里搂着那小年轻，一脸淡漠地看着我。彼时我正乖顺地窝在新靠山怀里，两人以一种近乎连体婴的姿势挥动手中的球杆，哒的一声，那球也不知道是个什么莫名其妙的路线，高高跃起，最后砸在了周生义脑袋上。我当时连自己的坟墓选址都想好了，我上辈子大概是杀了这球的全家，不然这球场足足1000亩，为什么他偏要砸在周生义的脑袋上？身后的新靠山瞬间就放开了我，一脸恨不得跟我划清界限的模样。我理解他，在这个地界，没有人想惹到周生义头上。今儿这球是不是我打出去的不重要，结果只能是，也一定是我打出去的。周生先生，实在是抱歉，我这就送您去医院。新靠山匆匆迎上去，一脸歉疚，都是我没看好底下的人，不长眼睛伤了您。我抬手揉了下眼睛，瞬间眼眶通红，一脸惊慌，扑通一声在周生义面前跪下，嗓音颤抖，周先生，对不起，真的对不起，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别说，这草坪跪起来还挺软和，一点不伤膝盖。我脑袋低垂，看不到周生义的表情，不过周围一片寂静，气氛应该是相当严肃。原本我还幻想着周生义说不定能看在我尽心尽力伺候他1年的份上对我网开一面，现在估计悬了。我是被他的保镖直接拎起来的，2个人一左一右制着我的胳膊，几乎半拖着我往周生义面前又送了半步。周生义居高临下的坐在高尔夫球车上，眼神落在我身上，反感又厌恶。看起来张先生很喜欢小林啊。他含笑开口，声调却刺骨，今儿估计是要夺人所好一次了。这哪能叫夺人所好，不过一个玩物，居然敢伤了您。今儿只要周生先生您能消气，随您怎么做。新靠山毫不留情把我卖了，你难得过来一次，也不好让你身边空虚。周生义把怀里的小年轻轻推一把，送到新靠山面前，这就算是我的小心意了，还望你不要嫌弃。我们这种人唯一的作用就是讨人欢心，所以被当作物品交换或送出也是常有的事。新靠山没了，还得罪了旧靠山，我心底一片晦暗，
不知道周生义会用什么手段惩罚我。我怕痛，很怕很怕，可我又做不到一了百了，因为我也想活，拼了命的也想活着。我被周生义带回了家，我从来不曾抵达过的周生义的家，都是别墅。这栋看起来和我之前住过的那栋也没有太大的区别。我被保镖甩在地上，周围都是脚步声，我瑟缩的脑袋抵地，一动不敢动。过了好一会儿，周围安静下来，周生义的嗓音在我脑袋上方响起：林子爵，抬头。我抖了一下，颤巍巍的抬头望着他，满脸泪水。示弱有时候是一种手段，和性别无关。我以前不爱哭，因为知道哭了也没人心疼，所以轻易不让自己落泪。后来做了这行，发现那些男人是真的喜欢看我们哭啊，他们喜欢被弱者崇拜，更喜欢把弱者踩在脚下，狠狠碾压。哭什么？周生义问我。潜意识里，我觉得他现在心情似乎好了些，因为他的坐姿明显比在那个张先生面前更放松了些。我大着胆子爬到他面前，可怜巴巴地把手放在他的膝盖上，一脸委屈。周先生，您原谅我好不好？我真的不是有意的。周生义眸色晦暗不明，伸手捏住我的下巴，力道不重，指腹甚至轻柔地抚摸着我的颈子。你的新靠山抛弃你了。什么新靠山就靠山？我只想要周先生您一个靠山。我眨眼，眼泪就落下来。可是您不要我了，有了新人，我这个旧人就入不得你的眼了。这话之前怎么没听你说过？周生义问我。我扯了下嘴角，垂下眼睑。我这种身份哪里有资格说这种话？那怎么今天突然说了？我怕我再不说，以后就没机会了。在你心里，我是这种残暴不仁的人。周生义强迫我看着他。傻子都知道这时候千万不能说实话，可我要是说假话，周生义也不能信啊。怎么办？怎么办？生死在此一举。我咬咬牙，伸直了后背，仰头吻上周生义的薄唇。听说薄唇的人大多也薄情，我觉得老人这话是有道理的。周生义没有推开我，但也没有接纳我。我闭着眼，小心翼翼地吮着，手颤抖地去解周生义的皮带。对于用身体取悦男人这种事，我已太得心应手。只要周生义能让我做到最后一步，今儿这事就算过了。我卖力地伺候他，跟了他1年，我很清楚怎么才能取悦他。你儿搬回来吧。他道，东西也不用收拾了，让人重新去买就行。我不知道这算不算因祸得福。我又回到了周生义身边，但这次他没跟我签合约。不仅如此，他也不再像之前那样只是偶尔来这栋别墅，他直接住了进来。朋友都夸我手段了得，居然能挽回周生义，而且看这架势，我搞不好真的能转正。这个转正当然不是指的能当正宫，而是指我有资格跟着周生义，不再是合约制，而是长期的、稳定的，真的能把他当我后半辈子靠山的那种关系。可惜我吃了药，不能生，不然给周生义生个一儿半女，我的地位就彻底稳了。对于这些话，我是不可置否。别说我不能生了，就算能生，我也不可能生周生义的孩子。接机头，我翘首以盼。周生义这次出差快1个月，老实说，我还真有点想他了。从显示屏上看到飞机已降落，我数着时间，1分1秒，终于远远看到周生义的身影。周先生，我兴奋地举起手臂，用力摇摆。周生义看过来，罕见的眉眼都带了一点笑。很偶尔的时候，我也会生出或许我们只是普通的情侣，和世上千千万万的小情侣也没什么不一样的想法。抱着这种念头，我的视线无意识往旁边瞥了一眼，正好迎上那人的视线。真是意外，在机场这种地方，我居然遇到了我的生母。我的出生不太光彩，入这行一开始也不是自愿，不过人本来就有聚集性。我的经历放在电视剧里可能会赚几滴观众的眼泪，但放在我们这行实在不值一提，所以我从来不卖惨，惨的人多了，我算什么东西？机场人来人往，我自然地收回视线，大步飞奔向周生义，用热烈的怀抱表达我的思念之情。周生义单手搂住我，语气淡淡，眉眼却温和。这么开心啊？很开心。我用力点头，他低笑一声，显然被我取悦，难得在外人面前主动牵了我的手，我简直是受宠若惊。毕竟周生义随行众多，我的存在虽然公开客观，但身份始终是上不了台面，他是极少在外界和我这种人亲密的。我全心全意只看着他，一是为了解思念之情，二是为了不让自己的视线飘向不该飘的地方，但最终还是没忍住。我偷偷回头，我的生母正一脸笑容的和一名年轻女子亲昵说笑，那大概是我素未谋面的我同母异父的妹妹。看什么呢？周生义问。没什么。我连忙收回视线，小心翼翼地讨好道，周先生，下次您要是再出差这么久，能不能把我也带上呀？他不回答，我突然就意识到我这话似乎逾越了，正想着该说点什么找补一下，就听他问，怎么想跟着我出去玩？不是。我皱皱鼻子撒娇，是和您分别太久了，我想您呢。这么粘人啊？周生义叹了一声，他表情似乎有点困扰，但他的气场是温和的，所以其实我的这个请求并没有让他不悦。那下次我让秘书通知你一声。他挠挠我的下巴，像是逗狗，这也没什么不好，毕竟有钱人家的狗过得比穷苦人家的人好得多。当天晚上我被折腾狠了，周生义就像饿了许久的狼，我浑身上下没一处地方是完好的。我暗自揣测周生义出差这1个月应该是行程很紧，所以没时间发泄，毕竟他算工作狂，当需求和工作有冲突时，他从来都优先工作。我累得眼皮都发酸了，根本睁不开眼。可周生义抽身离开时，我还是清醒。他见我睁眼看他，随口解释一句，我还有工作，
你先睡。以前我是没资格和周生义在一张床上过夜的，不过自从我重新回到他身边之后，偶尔太晚了，周生义也会待在我房间休息。不是刚出差回来吗？我揉揉眼睛，强撑着半坐起来。靠山没睡，我先睡，我可没这胆子。睡觉，乖。周生义不容反驳地把我按回去，见我不肯闭眼，轻叹口气，离开了卧室。我还在犹豫是起床还是顺从困意闭眼睡觉，周生义又回来了，手里还拿了一份厚厚的文件，满页都是英文，还都是专业术语，我瞄一眼就头疼。睡吧，我就在这里看。他半躺在我身边，开了台灯，鼻梁上架着无框眼镜，甚至还分给了我一只胳膊，让我可以搂着他的胳膊睡觉。我简直受宠若惊，然后我就睡着了。第二天醒来，周生义已经不在卧室了。我深刻反思自己，觉得是最近周生义对我比较纵容的缘故。人都是这样，容易蹬鼻子上脸。虽然我从骨子里畏惧周生义的权势，但他偶尔泄露的一点小温柔实在容易让人沉溺。虽然我一再提醒自己不可掉以轻心，但还是会不自觉放松警惕。我一边胡思乱想，一边坐在床上进行了简单的拉伸运动，缓解昨晚的过度操劳之后，才随手拿起床头柜的手机，一解锁，未接来电10几个，分别来自我的生父与生母。自打我入这一行开始，他们给我打电话从来只有一个目的，要钱。我就是他们的提款机。我是被我生父领入这行的，他欠了债，拿我去抵。我跟的第一个靠山就是我生父的债主。那会儿我还生涩，也没啥讨人欢心的本事，受了不少罪。第一任靠山没多久就对我腻味了，把我送去训练了几个月，在一次酒会上把我送给了第二任靠山。第二任靠山有些私人癖好，好处是非常大方，我靠着他还清了我生父的赌债。后来我生母不知从哪儿听说了我能赚大钱的消息，给我打电话说缺钱，我不给，他就跑到我住的地方来闹，甚至打扰到了我的工作。因为这个，我被第二任靠山删掉了一颗牙，所以我搭上周生义之后，一直对他们有求必应。我很怕他们再次搞破坏，挣钱很难，想好好活着更难。做这行赚得多花得多，再加上生父生母无底洞的需求，我的日子过得很是紧巴。其实我也考虑过和他们断了联系，但这行进来容易出去难，而且现实是我也习惯了如今奢靡的生活，离开这行我没技能没文凭赚不了钱，我活不下去。想到这里，我面无表情地给他们回电话。生母果然是要钱，他昨天在机场看到我和周生义相处的画面了，觉得我攀上这么大一棵树，之前给他的钱还是太少，要我翻倍。我没这么多，我说我找房管局的朋友查了，你名下有套房，你过户给我吧。生母理直气壮，你妹妹毕业回国，正好需要一套房子。不可能，我拒绝。林子爵，你该不会以为你找了得力的靠山我就拿你没办法了吧？你信不信我要是去周生义公司门口闹2天，周生义肯定立马甩了你？我信，毕竟我前一任靠山就是这么没的。靠山找我是为了玩乐，为了解压，可不是为了给我收拾烂摊子的。我沉沉吐一口气，你给我点时间，你尽快，我可没什么耐心。他哼了一声，挂了电话。我稳了稳心神，又给生父回电话，你最近很得周生义欢心啊。生父说，我这里有件事需要你做，事成之后我保证再也不找你要钱。什么事？你去偷一份文件，跟 X 公司的并购案有关的。我没读过几年书，但我知道需要我去偷的东西肯定不是一份单纯的并购案文件这么简单。如果我拒绝呢？我问你拒绝的话我会死。生父咬牙，我死肯定会拉上你这个垫背的。我挂了电话，发什么呆？卧室门不知何时被打开，周生义暴毙靠着门口看着我，也不知道站了多久。我心慌，不知道他听了多少。没什么，醒了就起床。周生义说下楼来，我浑浑噩噩的起身洗漱下楼，一抬眼愣住，客厅不知何时换了布置，到处都是气球，最中央那面墙之前挂的是一幅价值几亿的名画，现在被取下来，用气球贴了 Happy Birthday 几个字母。周生义站在楼梯口，手里拿着礼花棒，砰的一声，礼花洒我一身。林子爵，生日快乐！我太久没过生日了，以至于当我看到满屋的礼品盒，看到摆在客厅正中央的双层蛋糕，我第一反应不是欢喜，而是陌生。今天是我生日吗？好像不是吧。我茫然，下意识想去看手机，怎么不高兴？周生义敏锐察觉到我的情绪，脸上的笑意淡了一些，我瞬间慌了，立刻上前，脸上挤出灿烂的笑容。不是，我就是太惊喜了，不知道该怎么反应才好。周先生，你是第一个给我过生日的人，我真的很开心。我自己什么想法不重要，不能扫金主的心才重要。我是今天这场生日宴的主角，但导演是周生义，演员不过是按照导演的要求，如实出演剧本上的内容而已。周生义给我准备了不少礼物，其中不乏昂贵的奢侈品、跑车，甚至还有房产，完美解决了我的燃眉之急。我收下这些东西，就注定无法离开周生义，自然也要一辈子和生父生母纠缠，永远活在提心吊胆之中。我不收这些东西，我缺钱，我没法生活，能活多久还是两说。这些印着名牌 logo 的车钥匙，镶了昂贵宝石的手表，我是真的喜欢啊。我是这么俗的人，又拜金，礼都送到我面前了，让我推出去，我做不到。我欢喜地手收下礼物，给了周生义一个大大的假吻。管他呢，就算是死，我也要带着这些财产一起死。我度过了我记忆中有史以来最隆重的生日，周生义也很满意我的配合，明明是忙得脚不沾地的人，却空出了整整1天的时间陪我。他纵容我，但我从来都缺乏安全感，不由得想，
他对我的底线在哪里，容忍我偶尔的骄纵，像对喜爱的宠物狗那样分出精力和时间特意陪伴，甚至在当天晚上准备了热气腾腾的火锅。自从我入了这行，我再没吃过辛辣油腻的食物。我要保持健康，不能让皮肤发红长痘，不能有黑眼圈。天知道，每当我吃着寡淡的蔬菜沙拉，看着手机里吃播大鱼大肉的时候有多煎熬，说是满清10大酷刑也不为过了。牛油的香气不受控制地往我的鼻腔里钻，我深呼吸一口气，咽下口水，忍痛拒绝。周先生，还是算了吧，你不喜欢？周生义说，我记得你是 C 市人 ，C 市火锅之乡，喜欢。我窘迫地回答。但是靠山今天为我准备了这么多的惊喜，今晚我怎么也得表示一下的。但我太久没吃辣了，胃不一样受得了，万一淋到头了掉链子。画面太美，我不敢想象。周生义看出了我的欲言又止，拉开椅子让我坐下。不用担心，他弯腰在我耳边低语，这几天我都会很忙，放过你了。我眼睛一亮，满桌子的菜品全是我爱吃的，我只恨自己这几年节食太过，把胃饿小了，没法把这些菜全塞进肚子里。周生义口味清淡，火锅也就是吃个新鲜，大部分时候都坐在我旁边给我夹菜。有一说一，桌上咕弄翻滚的牛油锅配上晕黄的灯光，再加上周生义偶尔慢点的叮嘱，这一幕看起来还挺温馨。不过后来周生义就不让我吃了，他说我的胃鼓得像个皮球，再吃下去就该爆了。我很不好意思，因为肚皮上没几两肉，胃稍微凸一点就看起来特别明显。他扶我上楼的时候一脸恨铁不成钢，我从来没克扣过你的饮食，你想吃什么吃就是了，何必忍得这么辛苦？我寻思男人的嘴骗人的鬼，我有一次贪凉，吃了半根冰棍，拉了几次肚子，导致没能及时把周生义伺候好。他当时特别不满的皱眉，说我没有职业操守，什么该吃什么不该吃都不知道吗？当晚周生义睡着之后，我横竖吃太多睡不着，又爬起来把那些昂贵的礼物翻来覆去又看了好几遍。我好喜欢这些，他们是我安全感的来源，是我立足的根本。我把它们全部放在抽屉里，悄无声息地起床，走到书房门口。这个房间对我而言充满了神秘。周生义工作的时候不喜欢被人打扰，公司的业务很广，金额又大，我也怕不小心看到不该看的，再加上里面堆满了书籍，密密麻麻都是我看不懂的外文，我对这里从来都心怀敬畏。我感觉自己的心脏跳得异常迅速，在门口做了半天心理建设，我还是没敢进去。我不傻，在这座城市得罪我生父以及他背后某个不知名大人物，我还有逃走的机会。得罪了周生义，我会生不如死。那天之后，我再没接过我生父的电话，并且我想了个主意，我找朋友花钱聘了一群混混，准备给我那对不称职的父母一点教训。我以前没干过这种事，毕竟之前生活都成困难，整天只想着怎么样才能消停点。但现在不行了，我好好跟着周生义，哪怕以后他对我腻了，我也有退路，不会太为难我。朋友问我，你想做到什么地步？我问，能做到什么地步？口头威胁、警告，还是打一顿，还是让人落下一点残疾，更或者制造一点车祸，要了命。这程度不同，价位自然也不同。我想了想，我生父那边得打一顿才行，不然他不会放在心上。我生母那边，你找几个长得凶恶一点的，去跟踪我那个同母异父的妹妹几天，语言威胁几句就行。她是我生母的命，容不得有一点闪失的。对了，动手的时候务必让他们知道，这些事都是我安排的。OK， 等我好消息。朋友效率很高，没几天我就接到生母的电话，咬牙切齿要让我好看。我建议你不要威胁我，我语气平静，钱在我手里，你哄我高兴了，我还能施舍你2分；你惹我不高兴了，这次你女儿只是受点惊吓，但下次可就不一定了。生母对我极尽辱骂，最终也只能恨恨挂了电话。我以前怎么那么蠢，居然没想到这个办法，傻傻的给了好多钱出去。其实他们也不过是外强中干的气球，真一扎就破了。我生父倒是一直没给我打电话，听说那几个混混下手有点狠，我生父一直在休养，没出过家门。我浅浅呼一口气，心想总算是能安宁一段时间。可惜在我的人生中，安宁的日子好像都不能长久。我只是出门去一趟美容院的功夫，马路上突然飙过来一辆面包车，车门一开，数名大汉戴着口罩强行把我拉上车，我还没来得及呼喊，一张湿毛巾就堵住了我的口鼻。多意外，我这种人居然也会遇到绑架。说起来我的人生好像是不太顺畅，但绑架这事儿头一遭，毕竟不是富二代也不是大官要员，绑了也没价值啊。我是被水泼醒的，周围不太明亮，应该是地下室之类的地方。我被冰水浸得浑身发抖，费力睁大眼看着面前的人，不认识，但站在他后面的我生父倒是一如既往的面目可憎。见我醒来，我生父脸上闪过恶意，似乎很想冲过来教训我，可又碍于前方那位领头人的气势，不敢自作主张。林子爵，我畏缩着不敢吭声，这男的周身都透露着上位者对下位者的冷漠和碾压，不是我能惹得起的。长得也就这样，也不知道哪儿入了周生义的眼。生父跟在后面陪笑，低声道，这丫头可是伯哥亲自教出来的。伯哥，我的第一任靠山，原来是他，那确实有几分手段。男人眯着眼睛打量我，旁人很有眼色凑上去给他点了一支雪茄，一吸一吐，烟雾就全喷在了我脸上。怎么样，要不要考虑一下？跟了我，保证不比跟着周生义差。我怕得要死，勉强扯出笑容讨好。您哪儿的话，您和周先生那是我垫着脚也够摸不上的厉害人物，我哪有资格挑这个选那个？既然知道惹不起我，为什么要拒绝我的要求？燃烧着的雪茄被直接按在我脸上，痛得我顿时眼泪都出来了。那阵刺痛还没退去，我的另一半脸就被狠狠扇了一巴掌，扇得我脑子都在嗡嗡作响，居然还敢派人来向我示威，胆儿不小啊！我没，我想否认，你还敢否认？生父上前一步，趾高气扬，我可是讲爷的人，
你对我动手，不就是对蒋爷动手？打狗还得看主人呢，可惜了，本来长得也就一般，毁了容。你觉得周生义还会要你吗？蒋哥粗粝的手掌抚过我的脖颈，随即一把掐住，窒息感很快传来，求生的意志让我拼命挣扎，但我双手双脚都被绑在椅子上，根本没法做出任何反抗，可能我就要死在这里了。不甘心啊，我不想死，活着那么痛苦。可直到这一秒，我发现自己还是想活。算了，脖子上的手突然一松，我颓然倾倒在地，剧烈的呼吸。想活吗？蒋哥笑眯眯地问我，我拼命点头，那就看你的本事了。蒋哥手轻轻一挥，站在周围的数名男人立刻上前一步，你要是把他们都伺候舒服了，我也不是不能留你一命。我蜷缩在地上，无力地看着这一幕，摄像机架起来了，正对着我。我又听到蒋哥说，好好干，这部大片的第一位观众就是周生义，你知道该做些什么吧？我垂眸，不知道，看看我这些手下，个个年轻雄壮，周生义那块40岁的老男人能有他们厉害？你就对着镜头实话就行，没有一个男人能接受被嘲讽能力不强。我是周生义的身边人，亲密的事做过无数次，如果我对着镜头一边面露享受一边直言说周生义不如这些混混，我能想象得到周生义会有多颜面尽失。可我想活着，哪怕只是多活几天也好呢。我垂下眼眸，脸上刻意露出被教训过的小意逢迎的笑。蒋哥，我知道该怎么做了，可我想先伺候您。脸上的伤口仍旧火辣辣的疼，可我不敢碰，只看着他。蒋哥讽刺一笑，见人就是见人，别以为伺候了我，你的身价就高了。我和周生义不一样的，你这档次的可入不了我的眼。话虽如此，可他还是让人给我解开了绳子。我将尊严狠狠踩在脚底，匍匐着到他面前。其实我并不在乎尊严这种东西，毕竟我要是在乎，我活不到现在。小时候能为了一口吃的，没脸没皮的去求人，说好话，被打了也嬉皮笑脸，现在也能为了活下去，软了骨头，做尽一切下贱污秽之事。反正我本来就是做这行的，对我而言，不过是面前换了个男人。我看着蒋哥，微微一笑，然后用力踹向他两腿之间。啊！惨叫声响彻天际，无数的拳头和器物砸在我身上，额前落下的鲜红黏腻糊住我的眼睛。我狼狈地笑起来，看着一群人扶起蒋哥，手忙脚乱，想帮忙又不敢碰他，看着他厉声要将我活剐，要让我生不如死。我很想活，真的，可我在周生义身边勉强当过人，就回不到再做狗的日子了。他或许只是施舍过我一些无关紧要的温暖，不走心的问候，敷衍的体贴，但这样也够了。痛，浑身都痛，心头觉得快活，可生理上的疼痛果然还是无法忽略。我颓然倒在地上，全身缩成一颗球。周生义，虽然我这条贱命在你的生命里可能不值一提，但好歹我也是为了你才没命的，所以如果可以的话，希望你能晚一点遗忘我。我是在医院醒过来的，醒来的时候我还在想，我居然好像没死，我命这么大，苦了半辈子终于转运了。眼睛一滑，我看到了周生义。哦，懂了，周生义把我的小命从阎王手里捞回来了。不对啊，周生义怎么这么憔悴？我又没偷文件，难道是有别的什么人泄露了他公司的机密，导致他破产了？我想张嘴问问情况，毕竟我手里还有点资产。周生义要真破产了，我害怕他把钱要回去，那还不如让我死了呢。结果我还没出声，周生义已经凑过来，小心翼翼地抚上我的脸颊。我懵懂的眨眼，就看到他俯下身，虔诚地亲吻我的额头，声音嘶哑，你醒了。脸颊有温热的液体划过，进入衣领，那应该是来自于周生义的眼眶。总而言之，言而总之，我得救了。被救的过程我不清楚，听周生义的秘书说，他从没看到周生先生如此失控且狼狈的模样。自我醒来，周生义就没离开过我的视线，就算是视频会议，也必定是坐在能一眼看见我的地方，而且每隔10分钟就要用眼神确认一下我的动向。我有点不习惯，他这样搞得好像我在他心里很重要。我最在意的2件事，钱和脸，好在都没有大碍。医生给我的脸做了修复，虽然是被烟头烫了，但我不是疤痕体质，好好保养还是不影响颜值的。至于钱，只要周生义这辈子没破产，我应该是不会缺了。我在医院躺了快1个月，浑身都要起疹子了，才被周生义允许出院。出院后，周生义以静养为由，让我在家又待了2个月，并且从此以后，我只要出门，身边必备司机和保镖。朋友都说我是大难不死必有后福，我居然能在周生义这儿转正，太牛逼！虽然之前大家都觉得我跟着周生义这辈子是稳了，但也没想到我居然真的能当正宫太太啊！我寻思周生义从没对外正式承认过我的身份，我怎么就叫转正了？被医生正式宣布身体已经痊愈的那天晚上，我就迫不及待地主动对周生义投怀送抱了。我从不信男人身上有柏拉图恋爱这玩意儿，我见过那么多男人，男人到底有多下半身动物，我还不清楚吗？周生义憋了足足3个月，这3个月我除了上洗手间，连洗澡都不被允许离开他的视线，好几次他都用沉沉的眼神看我，每每我以为他要忍不住了，可最后还是忍了，我生怕再憋下去他就不行了，好歹这也关系我后半辈子的幸福，我可不得上点心。我做足了前期准备，调了香薰，穿了薄纱，躺在床上，就像等着侍寝的妃子。伺候周生义我已经驾轻就熟，他的每一个兴奋点我都清楚，保管今晚会是个火辣十足的夜晚。然而我怎么都没料到，周生义把我拒绝了。我不是第一次被周生义拒绝了，但只有这一次让我感到诧异。不过我很快调整过来，识趣地离开周生义的身边，柔顺着嗓音，对不起周先生，让您困扰了。始终还是我不自量力了些，以为周生义这几个月的表现，就算没有爱上我，至少我在他心里也该是有些特殊地位的。可明明我连他是否真心都不曾看透，
又何来特殊地位？我以为我为了维护周生义的产业差点付出性命，可事实上，或许只是小猫帮主人抵挡了一块小石头，看似要付出生命，实则对主人不值一提。周生义让我别多想，先好好养身体。我听话了，不再多想。他来别墅的时间越来越少，联系我的次数越来越，偶尔和朋友联络，他们都打趣我终于找到了铁饭碗，以后跟着周生义一辈子吃穿不愁。我没跟他们说，我这饭碗估计要保不住了。这次和上次合约到期的情况不一样，之前周生义虽然没说续约的事，但他待我一如往常。这次我很明显地感受到了周生义的刻意疏远。那天我去美容院做了日常保养，回家时发现周生义正坐在沙发上，手里拿着一份文件。我突然就明白了什么。周先生，我扬起笑容走过去，坐。周生义抬眸看我，并将手中的文件推到我面前，看看。我听话地拿去文件，这算是遣散费，给的真是丰厚，谢谢周先生一直以来的照顾。我含笑收下合同，不吵不闹，我有什么资格又吵又闹呢？周生义脸上没什么表情，给你的钱足够多，以后洗心革面，重新做人吧，这行别再继续干了。其实这种事他大可不必亲自来，像上次那样找个秘书或助理就足够。我会的。我站起身，深深朝他鞠躬。我明天就搬出去，这次搬出去是真的不再回来了。关系即将结束，我还是要站好最后一班岗。周生义今晚在别墅住下，我伺候他泡了澡，殷勤地给他做了 SPA， 浴缸正对着落地窗，玻璃是单面镜，方便他泡澡的时候可以欣赏外面的风景。你做这行多少年了？不记得了，可能2、3、4、5年，挺好，趁人还没废，以后也能找个好男人嫁了。有过周先生您这样的男人，我以后怕是很难再看上别的男人了。怎么暗示我别放你走？不敢，实话实说而已。我其实清楚周生义为什么放我走，因为他察觉到了我的心意。我林子觉从不是什么道德高尚的人，生死一线的情况下，我不应该为了维护周生义的利益放弃自己的生命，但我偏偏放弃了。我动了心的人就不能留了。钱和利益才是世上最牢固的关系，他可以给我很多很多钱，却不会给我一星半点的爱。我爱他，所以我可以为了他放弃生命，也能因为他不爱我这个事实，随时伤害到他的生命。我理解，所以我接受。搬出别墅后，我的生活又恢复了平静。周生义是真的大方，算上这次的遣散费，我名下有了3套房产，数千万的现金，甚至还有股票。只要我不做违法犯罪的高消费行为，这些财产够我躺平一辈子。辛苦了20几年，终于可以提前过上退休生活了。朋友来找我玩，他最近又换了个靠山，还是护圈，据说对他还不错。短短几个月就在他身上花了不少。捞完这票，我也想退休了。他点着烟，吸一口，烟雾缭绕，我看不清他的表情。我年纪也不小了，也该定下心来好好过日子了。你居然会说这种话，可不像你的性格。我之前那个靠山，京圈的，你还记得吧？唯一一个提前跟你解除合约关系的。我记得你临走时还大捞了一笔，当时还特别得意跟我炫耀来着。他破产了，朋友有点怅然。我前不久才知道，我捞的那一笔估计是他当时全部的家当了。什么？我很吃惊，他是知道自己要破产了才跟我解约的，还把所剩不多的可动用资产都给了我。朋友掐灭了烟，自嘲一笑。你说这人要做这些事就把尾巴藏好，别让人知道啊，搞得我现在还也不是，不还也不是。你还是想把钱还给他。我看穿朋友的真实想法，不仅如此，你还想把自己赚到的所有钱都给他，陪他东山再起。朋友一脸憋屈，却没否认。你糊涂。我猛地站起来，恨铁不成钢。你知道自己在想什么？咱们这出生一辈子上不得台面，男人的情谊有几个是真的，又有几个能维持长久？你现在念着他对你那一丁点好，等你把钱花了，等他东山再起了，等你年老色衰了，多的是新人出现，比你漂亮，比你讨喜，比你会玩，到时候你拿什么去拼？那你呢？你对周生义不也一样？我哑口无言。女人就是容易心软，身处最不该走心的行业，所以事情的开端都是各取所需，利益交换，前辈的血泪教训历历在目，偏偏我们这些后人永远都重蹈覆辙。至少我拿了钱，这辈子吃喝不愁了。我说我没倒贴，这点我比你强，那是你运气好，碰上了周生义这个永远不做亏本生意的商人。你信不信周生义要是现在破产，你倒贴的速度比我还快？乌鸦嘴呢你！我连忙打住这个话题。结果有些是真的说不得。周生义破产的消息，我是从新闻里看到的，以前我是从不关注新闻的。就我这种人，文化课也没上几年，关注了新闻也没用。不过和周生义分开之后我会看，因为他偶尔会出现在新闻里。周生义怎么可能破产？但事情愈演愈烈，好像是真的。我辗转从几个圈内朋友那里打听了，他们的靠山多少都有些人脉，帮我问了一下，事情属实。朋友也特意给我打点电话，我问了，估计和上次绑架你的是一拨人，冲着周生义来的。周生义的势力在本地太大了，几乎是只手遮天，不把他掰倒，大家永远只能喝汤，吃不上肉。树大招风，就是这个道理。我在家坐立不安了几天，开始计算我的总资产，都是跟了周生义之后才累积下来的。我知道对于周生义而言，我这点资产不过是杯水车薪，不过也算是我聊表心意了。确实如我朋友所料，我劝他时义正言辞，当我遇上了这种事，倒贴的比谁都快，甚至比他有过之而无不及。朋友好歹还想着能和那位金圈靠山在一起一辈子呢，我却是连这种想法都不敢有。我有周生义的私人电话，但他没接，我又编辑了消息发过去，语气很斟酌，且小心翼翼。后来是周生义的秘书给我回了电话，把我拒绝了。林小姐，周生先生说了，谢谢你的心意，希望你以后好好过日子，就不要再操心救人之事了。以周生义的性格，他不收我的心意不见得是真心为我着想，
不过是男人面子下不来，不肯接受我这种人的给予。早有预料的事，但我还是遗憾。我知道我和他之间巨大的差距，哪怕是一点小事，我也无法为他做到。但我还是做了自己想做的事。活了这么多年，我能由着自己的性子任性的次数真的不多，所以哪怕是倒贴，我都倒贴的甘之如饴。朋友把钱给我的时候，点着我的额头一直骂骂咧咧，说借那么多钱看我以后怎么还。有人看我可怜，不忍心，借钱的时候就说不然再给我介绍个靠山，人品是一般，但出手大方，忍1年就好了。我都拒了，我把那张汇聚了所有资产的卡快递给了周生义，之后就告诫自己两清了，再也不要想他了。我找了份普通工作，又在网上做了自媒体，跟着靠山们混了那么多年，别的不说，世面还是见识过。对于医美和化妆打扮，我也颇有心得。我没有学历，只能另辟赛道挣钱。万幸的是，我的第2条视频就火。我始终觉得我的运气一直都不算太坏，以前爹不疼娘不爱吧，但也没把我饿死。后来没办法做了模特这行，虽然不正规吧，但也就是一开始受点罪，后来融入了也就适应了。再后来上位没成功，周生义不要我了，但也是把我后半生安排的妥妥当当，吃喝不愁了。现在虽然又穷了，但我那从来没点亮过的事业线，居然眼看就要红火起来了，多好！人就是得活着才行，活着才有奔头，才有未来。我白天上班，晚上拍摄，日子那是越过越红火。直到朋友突然给我打电话，说周生义又起来了。我已经刻意不关注他很长时间，现在再听到他的消息，还有点恍如隔世之感。是吗？那挺好的。我真情实意地说，虽然我和他没可能，但我还是盼着他好。你这个性格没救，我过得挺好的，也挺开心的。我还劝他，你要是真打算金盆洗手，你也来和我一起干。我现在有粉丝量了，我可以给你引流，等我真的落魄了再找你。给你打这个电话就是跟你说一声，让你放心，以后别再牵挂他了。其实真不用打这个电话，我大概是一辈子都不可能不牵挂周生义，但我也做好了一辈子都再不跟他见面，再不看他任何消息的准备。别看我脑子不聪明，其实我机灵着呢。会让我难过和失望的人和事，我从来都不抱一丁点期待。就像我从不奢望父母会疼爱我，也不奢望周生义会另眼相待我。生活圈子打开了之后，我认识了很多新朋友，他们不知道我以前做过模特，不知道我有过靠山，他们觉得我性格好，能力强，还见多识广，留言里全是对我的夸奖。我心里其实有点隐隐的不安，这或许有个名词叫创伤后压力心理障碍症。我这种人不该过得这么顺利，赢得大家的喜欢。他们眼中的我是完美的，没有缺点，但我明明满身泥泞。直到网上开始出现我的黑料，铺天盖地的谩骂，我突然就踏实了。我一面笑自己不正常，被骂了还高兴，一面制作了诚恳的聊天视频，过程甚至算得上愉快。我没什么好对我的过去隐瞒的，那些是一件一桩，集合起来造就了如今的我。我会被打倒，但我永远不会趴下。我做好了不会被接纳的准备，想着这段时间挣的钱也不少，原本计划10年内还能还清的债务缩短到2年，挺好的。但我被接纳了。有很多人骂我不要脸不知廉耻，赚着见不得光的钱还想洗白了上岸，但有更多的人留言鼓励我，让我不要放弃生活。他们私信我，告诉我自身的遭遇，好像苦难被分散之后就不再是那么苦难。我是经常哭的，在靠山面前，时不时就要哀哀怨怨地装个柔弱半个可怜，好引起他们的征服欲。但那只是生存的技巧，不是本能。我何德何能被这么多人接受和喜欢？这个世界真的很好。如果我没有勇敢地踏出那一步，也许我永远都看不到世界的善意。年底的时候，我接到某平台的通知，让我去参加一个颁奖典礼。我盛装打扮出席了，典礼办得很隆重，除了不少大网红之外，还来了好些明星。我提前知道了自己要拿的奖项，也准备了获奖词。临上台前，我还在背词，没办法，记性不好，就那么几句词，翻来覆去都记不住。下面有请我们的颁奖嘉宾，周生集团负责人周生义先生。主持人笑容满面说完，台下一片哗然，我的笑容僵在脸上。虽然如今是网红经济，在场的网红哪个不是年入千万上亿，但周生义怎么可能？我处在原地，顺着主持人的视线看过去，周生义在万众瞩目中朝我款款走来，还是我记忆中的模样，高高在上，一丝不苟。恭喜你！他拿过奖杯，双手递给我，谢谢。我声如文瑞，你做得很好，远比我想象的更优秀。周生义和我握手，我们并肩站在一起，面对台下观众。我从没想过还能有这一天，我光明正大站在周生义身边，接受众人的鼓掌。林子爵，周生义唤我，要不要到我身边来？我不吭声。这一次是名正言顺，光明正大，以未婚妻的身份。周生义第一次见林子爵是在一场再普通不过的酒会，想奉承他的人很多，但不是人人都有那个资格，大家都恭敬称呼他为周生先生，只有林子爵像个文盲似的叫他周先生，因为这个称呼实在太稀少，所以当时他多看了一眼。身居高位的人，哪怕是一个眼神，都会被下面的人反复琢磨，仔细研究。他不过多看了一眼，就有人以为是他看上了林子爵，于是没一会儿，林子爵就被送到了他身边，连带的还有身世调查、体检报告。他当时身边正好空虚，林子爵站在他面前，拘束微笑，眼底是掩饰得很好，但依旧被他发现了的不甘和厌恶。送到他身边的人都是已经被教好了的。他有点好奇，林子爵这样的在这名利场中能坚持多久？可惜太乏味了。周生义后来发现，林子爵心底那一点小情绪完全不会对他的生活造成任何影响。他看得出来，林子爵在尽量让自己融入这个圈子，讨好、卖乖、卑躬屈膝，为了保持对男人的吸引力，
花大价钱去医美，甚至去做那些传的神乎其神，实际上连安全性都没得保证的紧致套餐。那也是他唯一一次失控，不是因为紧致套餐起了作用，是他那天刚好路过，看到林子爵一瘸一拐从美容院出来，打扮精致却龇牙咧嘴的，看起来那么艳俗，周围人都对他投去异样的目光。林子爵仿佛浑然不觉，可是转过弯，却看到林子爵双手抱膝，头埋在膝盖间，蹲了很久很久，身形瘦弱，背影寂寥。像林子爵这种人，周生义见过太多，不管有没有捞够钱，结局都免不了凄惨二字，很少有能善终的。那一刻，周生义突然生出一个念头，也不是不能一辈子养着林子爵，反正就当是个解闷的宠物罢了。但这个念头他从没跟林子爵说过。合约到期的日子越来越近，他看着林子爵逐渐按捺不住内心的焦虑，寻思林子爵到底什么时候能向他提出续约申请。可惜林子爵太乖了，乖到不会对他有一丝愉悦，哪怕他当着林子爵的面找了新人，林子爵也只会沉默地咽下委屈，扮演好自己的角色。他看出林子爵眼底对新人口中那个悲惨故事的嘲讽，也看出林子爵在看到高尔夫球落在他头上时眼底的绝望。周生义当时就觉得他和个文盲较什么真，有几分上心的人留在身边就是了。林子爵怎么想其实并不重要，他自己心里舒坦就够了。重新在一起之后，周生义有时会在林子爵的房间留宿，他觉得每次看到林子爵眼皮快要睁不开，耷拉着一边说我不困一边小鸡啄米的模样，还挺可爱。他从不认真思考林子爵之于他究竟是什么样的存在，反正只要他想，林子爵就永远也不可能离开他。后来他发现他错了，林子爵是可能离开的，毕竟这世上没有谁能跨越生与死的距离。刚开始知道林子爵被绑架的时候，周生义并不惊慌，绑架是为了有利可图，而林子爵从来都能屈能伸，他们关系亲密，自己的事林子爵多少知道一些，把那些说出来足够保全林子爵的性命，甚至以林子爵的本事，或许转头就找了另一个靠山。下面的人向他汇报林子爵被绑的消息，周生义甚至没有中断会议，一只被豢养的金丝雀而已，不见了就让佣人找找，如果找不到了，那就再买一只。直到下属传来消息，林子爵找到了，但生死未卜，脸已经彻底肿得看不清原来的面目了。林子爵该庆幸只做了医美没做整容，不然光是假体就够戳穿他的脑子，肋骨断了好几根，脏器也有受损，手脚都被折磨得扭曲变形。现场传了视频回来，周生义只看了一眼就扔了手机，然后下令立刻赶往医院。林子爵被推进抢救室，整整9个小时，从天黑到天亮，在推出来时浑身都插满了管子。他很忙着解决公司的各种问题，忙着应付对家的公结。林子爵被送往 ICU， 只能固定时间探望，所以他留在医院其实也没什么用。但周生义还是想遵从内心的真实想法，一直留在医院没走。医院的居住条件自然不会太舒适，即使精力充沛如周生义，也难免憔悴，但他憔悴的速度远不如林子爵。这个人静悄悄躺在病床上，日复一日的衰弱下去。医生说病人的求生意志不强，所以才会迟迟无法苏醒。周生义心中嗤笑，骗子，若是真的不强，怎么会拼了命的吊着那一口气等到他的救援？他从不在乎自己对林子爵究竟是何种感情，却在那一刻突然有些懂了自己的内心。他在潜意识里允许林子爵靠出卖自己的秘密保住小命的时候，其实就说明他已经动心。在林子爵身上，周生义确实体会到了很多对他无用但从未体验过的情感，比如林子爵终于清醒的那一刻，他心底的欢喜和激动；比如林子爵咬着牙努力做复健，面上还要若无其事对他微笑时的心疼。他耐心地养着林子爵，用最好的医疗资源堆砌出他的健康，又安排了保镖确保他的安全。期间到底付出了多少真心，只有他自己清楚。爱情于他是无用的玩意儿，少许可以用来做调剂品，一旦太多，只会影响他的效率。周生义深思熟虑之后，还是选择了斩断这段感情。他知道自己动心了，也知道林子爵对他也动心了，但世上有些时候就是这样，单纯的利益可以维系着一段关系，甚至牢不可破，可一旦产生感情的交缠，反而就不堪一击了。及时止损，于他都是最好的选择。林子爵离开的很干脆，他从不做纠缠的事，消失的也很彻底。他太有自知之明，刚开始那几天还有点不习惯，但手里的工作日渐繁重，周生义再也顾不上儿女情长。他谋划了很久的事，终于一步步按着计划展开。他破产的消息传遍了大江南北，然后就接到了林子爵的电话，他没接，对方又发了消息过来，一如既往熟悉的讨好语调，生怕引起他的反感。周生义让秘书回了信，但没多久他还是收到了一张卡，卡里的数目比他预计的还多些，估计是林子爵找了朋友，好歹都是有靠山的，手里的钱不算太多，但凑一凑也将就能看。只是林子爵明明已经答应他不再干这行，借这么多钱他打算怎么还？后来他知道了，林子爵去做了自媒体，并且小火了一把。按照您的吩咐，我昨天恰好偶遇了林小姐。秘书向他汇报，他看起来精神状态还不错，说自己的事业上了正轨，有很多粉丝喜欢，也赚了不少钱。是吗？可据他所知，他的每一条视频下都有谩骂，说他丑，说他做作。前几天才爆出来他以前做过模特，有过靠山的事，现在网上全是林子爵的黑粉，否则周生义也不会刻意安排了这场偶遇，他怕林子爵会想不开。林子爵就是这样的，对自身的伤痛从来都云淡风轻的掠过，可能是知道没什么人关心他，他露出难过的表情也没用，但他清楚的知道林子爵的柜子里藏着药，那药是一颗一颗累积起来的，累积了很久，但林子爵一直没有吃下去。合约到期了，又把林子爵叫回来，是怕他想不开吃药，后来放他走，是怕他对他感情再投入，他给不了他想要的，
最终也只能走到吃药这一步。再后来，银行卡递到他手中，他没归还，是希望林子爵有牵挂，他惦记着要还朋友钱，就不会想不开，总得要给他一点希望，让他能继续活下去。网上的事别处理得太干净了。周生义说林子爵是聪明人，一面倒的好评只会让他起疑。明白，他终究对林子爵还是不同的，不同到愿意为了林子爵打破自己的原则，注意细节。他愿意给林子爵时间，等着他被重塑。他需要睁开眼看世界，好的坏的都有，但好的一定比坏的多。年底，周生义收到消息，林小姐同意出席颁奖晚会了。平台有周生义的股份，但只是他名下众多资产之一，不算太重要。但周生义还是盛装出席了，只为了重新出现在林子爵面前，给他一个契机，让他这一次能有勇气开口，留下自己真正想要的东西。